掐指。各位，咱31届的这个联席会会员，甲同心，大家阿曼，今日是6月7日，咱对2011年的1月，甲之外，多。足足有16个月时间，伫这个所在办第31届，拢总加今仔日就31届。过去办30届的普通的初级的演习营、演习会，啊有5届的高级班，啊有6届的这个原住民吼，啊有4届的这个大专班，啊嘛有3届的这个演讲。哦，口才训练甲政治演讲的班安尼，啊，咱这个台湾民政府真特别，真特别，伫这个立营内底是异军突起，啊，虽然咱是以不蓝不绿，咱无支持国民党，嘛无支持民进党，就是讲咱无支持中华民国民进党。阿嘛无支持中国国民党，咱家己是要行台湾本土台湾人应该行的路线。当然，咱有这个组织，爱感谢咱秘书长林志升博士，甲这个咱的顾问何瑞元顾问 Richard Hassell， 过去几啊年前，对2005年以来。认真来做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的研究，在法律论述方面有真特殊的研究的成果，然后在2006年真勇敢，真勇敢，在什么会拢无中间，敢那凭这个理想，凭这个咱台湾人的硬气，去告美国政府。是安怎来帮咱台湾、帮咱本土台湾人长期和中华民国伫这个所在军事占领，和中华民国这流亡政府来甲咱殖民，这完全是天地颠倒变的代志，无迄个天理，一个流亡的政府到任何一个国家去。伊是爱非常的 humble， 非常的客气。中华民国政府，这个李鸿政府来到台湾，不但无客气，而且要抬抬就甲你抬，要甲你挂就甲你挂。长期甲咱做剥削，40000元一颗，予咱台湾人民不聊生啊！司法完全是一面倒。司法若拄到特权，拄到中国人，就转弯啦。顶过有一个报道，是会啦，大家唔知道有注意到无？有一个大专青年，捡一台车撞到，整个呢脑震荡，整个变植物人。因老母哭哭啼啼，告到法院去的时，两个中国人坐内底，阳明海运的。高级的官员，既然无一个赛车撞到迄个人，啊，迄台车是安怎叮当？这款的法院，这款的司法，对台湾人够公正、够公平。台湾人啊，台湾人是安怎被觉醒、被愤怒？所以咱来想了这代志，今日我想了一个黄世成先生啊。两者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无人一个流亡政府，甲一个流亡的所在去，安尼定伫当地人凌驾一切，随在伊安那不安那做。但是当地人根本去民进党、中华民国民进党带到唔知对倒去，忘了我是谁，
所以啊，咱民政府完全甲你赢的，本土党的人，各种的组织拢无共款。咱绝对无同意中华民国民进党讲的，讲中华民国就是台湾，台湾就是中华民国。咱嘛无同意台湾独立人民讲的，讲咱干那台湾独立一条路尔尔。独立是要对对独立吧？中华民国是来做的所在做军事占领，日本政府是代替美国来做军事占领。你是变啊对中华民国独立吧？既然台湾是军事占领地，是美国的军事占领地，咱甲中国完全无关的，是变啊对中国独立出来啊？旧金山和平条约讲清清楚，日本是放弃，日本是有所有权、有主权的。日本天皇对台湾是有主权的，但伊是放弃，放弃伊的管理权，啊由美国来军事占领。啊，你变哪去甲日本讲，我要来独立啊？你嘛无安尼想啊？将来本土台湾人都唔捌想讲，我要对日本独立的啊？大陆人民嘛无安尼做呀，就苏明对日本出来，伊嘛无讲哦，我要对日本独立，伊嘛敢讲要对中华民国独立吧，这也毋是真矛盾。啊，咱甲正名制宪派嘛无共款，你是变来去正名制宪啊？做二十冬，二十冬以来，咱有法度去正名无？我都去制宪无？你认为十二冬较低？前后十三冬，李登辉前总统，佮陈水扁八冬，总共嘛是二十冬。二十冬，今日讲要正名正言，正名正言有无？有做着啥物物件互人看无？无啊！啊，因为大家拢行唔着路呀。不管是中华民国民进党、台独联盟，也是正名正言的。拢行唔着路呀，因拢碰壁，一直衰尾落。但是当咱出头的时阵，因阁唔甘愿。因内底人当然咱无法度讲每一个啦，因内底人总是足侪人，一挂人唔甘愿，嘛来了解咱的情形，了解咱的论述，参与咱的活动了。在咱遮挖足侪有诶无诶物件，挖足侪咱写过论述，挖足侪咱内底。真重要的资料，咱联络的资料，去甲咱窝里烦啊！去甲咱窝里烦啊！今日咱民政府上大的这个困难，不是对外靠来啊，不是美国无支持，不是日本无支持，不是国民党敢对你安怎，公开敢对咱怎，而是什么？而是另一来内底人，今仔讲要来参加咱这个民政府的组织，来了解咱的论述了，就用咱的论述的一部分，底下要甲咱做捣乱的工作，要扫荡，要拖刷咱的工课，袂予咱真顺利来进行咱的工课。因是用明的，伫网络上一直甲咱诋毁。做子虚乌有的控诉，这对咱是足无公平的。但是咱来仔细个了解起来，个仔细个了解起来，这人有的是伫里面内底换珍珠签的，因从来无对正确法理论述来答辩，袂做。一个公开的论辩，就是秘在后面，到现在也不知道真正的姓名是什么。所以我上次就说了，我跟普马斯说，什么人是郭安娜，什么人是英川武藏，他是不是可以把咱台湾人的这个塑料脚铐来给他拿掉，他是不是有那个能力来领导台湾人走到牛奶跟蜜的地方，
伊若有这个能力，请伊亮相出来，请伊徛对头前来亮出来，让大家看。伊若是对的，伊的论述若是正确的，伊的论述若是真理，咱对伊也无问题。但是我昨下知影讲，有一个涂小姐写一个网络上的文章，你马英川武藏用一个女字旁的女，女生那个女，显然英川武藏是查某的。因知影讲迄是啥？迄涂小姐是台湾民主国，台湾民主国叫台湾自决党的秘书长，我煞未记全名，敢知影讲一个涂，两点水，搁一个鱼，那个涂。涂小姐是台湾一抬头，就是也迄个头衔是台湾民主国、台湾自决党秘书长，哦，涂某某啊呢，啊你责备讲你言传无障，你迄个笔，甲你对人生做不应该有的攻击，你并无好论述，所以你名出来有事之事，头壳脑瓜。那有概念的人不屑于看你那些东西，你敢来谩骂无物件？哦，因为我的主张才是正确的。因为我欢迎所有的人拢来参加伊的台湾民主国、台湾自决党。啊，实际上这嘛唔对，你用啥去自决啦？因为叫所有台湾人来自决，包括遐中国流亡难民啦、啊，来替咱台湾人来决定咱的前途，这咱嘛无同意，这就是涂小姐的盲点。啊，不管安怎，伊有替咱讲几句话，讲咱做甲足济，结果咧，互伊永川武藏安尼甲咱讲甲，哪像无一滴啊好安尼。但是有负面的作用哦，伊虽然无法度取代咱，虽然无法度甲咱讲得到，但伊有负面作用，因为有个人对咱的论述虽然有了解，但是咱的工作咧进行中间。有人安尼讲的时阵，伊有的人吼、哦，意志无够坚定，思想无够正确，啊，实在看伊文章的时阵，会受影响呢。咱内底就有人安尼啊，就开始对咱的民政府的中央无信心啊。吼、哦，有人即款的情形啊，吼、哦，所以这是真可惜的所在。人赢斗争，都要大家。大家歹看样吗？无必要安尼嘛。那么是个点一个点一个尔。那么昨日未去个台独联盟，未去个民进党首长。那是讲伊哪会当成功？把国民党赶走，把中国人赶走，把流亡难民赶走，那么就欢喜啊！啊，台湾人会当站起来，正正当当站起来，堂堂正正做一个台湾人，建立一个好的，家己建立一个好的国家。那么乐观其成啊！但民进党，伊讲袂想讲，伊一直参加选举，是咧支持中华民国统治台湾的正当性呢？这学者嘛做过研究啊，我王振环，吼、哦，我解释我袂记哩名啊。中华研究有两个学者甲伊合写文章，讲选举这个活动，国民党办选举这个活动。是咧争取以台湾人统治台湾人的正当性，啊！中华民国的民进党，伊热衷选举，所有从上到下拢认真啊，认真选举，哪像认真干呢？哪笑啊呢？会使讲人讲，动中着选举的毒，还是讲生着选举的癌？无顶有个人拢爱甲批相，毋是大号病了。变成生着选举的癌啊！听到选举，大家足 exciting， 足兴奋啊！但是拢用啥个钱？用选民的钱呀、啊！啊，不管有当选无当选，只要你若过迄个门槛，你一票就30块在收啊！啊，实际上目标，个人的目标，唔是为了名，就是为了利；唔是为了利，就是为了名。结果是唔是长期看开？伤害到咱台湾人啊！因为世界各国在看，哦，选举投票率拢70%、80%，
不方便讲你办选举，流亡难民伫台湾咧办选举，台湾人拢做踊跃去遐投票呢。这表示啥物？表示讲你都咧支持中华民国啊，你支持，你同意甲你通知啊。所以大陆人民伫外口咧宣传台湾要独立的时候，有人要插袂无？无人要臭话伊啦，无人要插袂啊！伊讲恁台湾人都咧介不选举啊。2003年九月七日，咱伫华盛顿 DC 的酒会内底，有一个 Paul Reed 这个人，哎呦，啊恁都台湾人都咧甲恁都台湾人代表的中诶民进党，咧甲国民党咧打，咧争选举会胜利会胜利，咧代表台湾人咧国民党斗争啊，恁那着创一个台湾民政府，我才费十几分钟甲解释呢。伊才恍然大悟，讲哇！我讲中华民国民进党是蒋经国一手给组织起来的嘛？伊咧组织中间伫燕山饭店，所有伊的迄个有迄个窃听、甲录音、录影、甲录音的物件，啊，重要的国民党的重要人物，拢伫楼顶咧看因咧讲啥、咧做啥。一切拢安排，另外十个创党的那个，十个迄款的法律，迄个民进党创党的遐十个委员内底啊，有八个人是接受过民进党的特务单位的训练，调查局或者是这个，调查局叫啥物啊？乱叫，伊迄个做啥？情报局啊，哈，情报局的训练啊。十个委员内底有八个人是情报局甲调查局训练出来的人，啊，蒋经国啥因伫秘伫楼顶咧看恁遮党员咧组织党员组织这个政党组织民进党中间，啥物人讲啥话，啥物人讲啥话，安尼你这个政党的成立是毋是笑破人的嘴啊？是毋是靠蒋经国一手主导啊？各位一定要去看1999年白先那本册。那本是叫做全民公敌调查局，白先是一个少年的30多岁的这个调查局的人，他老爸说你要做调查局，你要做得很清真正，不能跟里面的人一样为非作歹，都包二奶包三奶，都是黄包，无所不用其极做坏事情，所以他很清清白白，然后去用诬告说他贪污啊，有诬告讲伊去共偷红包啊！啊，结果掠去关，查无实据，甲放出来，伊就怎啊离开调查局，走去美国。啊，后来转来这个台湾之声，甲许荣淑，不是许荣淑，许荣啥？许荣淇，那个许荣淇，我听下搞错了，一个查甫，一个查某，许荣淑是查某，许荣淇是查甫诶。啊，许荣淇吼，一直咧顶。驾校别啊！我早起，我十一二年前，我伫做局长的时候，我书记甲讲：局长啊，谢长廷是叫别，你唔通去戆戆去支持谢长廷啊！我别讲，我谢长廷为台湾拍拼，干你那是叫别啊！我哪会听入去？所以当我迄阵离开管政府的时候，我伫这附近，我头先在你查你过来，我伫做产工，有一天我始终是讲要吹我啦。哇！我走个田里来找我，我等要是我一身躯垃圾爷爷，我贵宾来，我要安怎？啊，怎简单请伊到附近一个餐厅食饭啊？哦，哎呦！我心中想，这始终是乌王八蛋，乌白讲啊，讲谢长廷是叫别啊，我哪会相信？我啊，你有一个朋友出来，我歹势，我无请伊食饭袂使。但时间啊，我实在是无啥爱讲话啊，因为我刚刚讲迄当阵，我也想民进党做一个英雄人物啦。哦，民进党所有拢英雄人物，敢甲国民党对抗，这个何等人物才敢呢啊？因为我家己无胆嘛，我拢无胆去来选举啊，啊，事实上嘛无钱啊，吼，啊嘛无能力啊，所以讲，这人敢过来甲国民党对抗，这拢是台湾的英雄啊，拢是大家拢爱甲支持的。我当拢嘛安尼想，啊，现在成大英雄嘛，那又是拢饲个美甲呢？我当然当场不敢去买责备许荣淇啊，但我心内是安尼，叫个无来的吼，想你乌白讲安尼，哇！到尾我看到一本册啊，
2008年啦、啊，《时报周刊》讲，谢长廷跟你讲的啊，讲我主持人都开始讲下午就要好呀、啊，我主持人都伫蒋经国因兜出出入入啊，啊，看者我拢戆的，我是啊，我对徐荣启足歹势，我是刚才对徐荣启哦，一定啊大大的道歉了、啊。白宣就是伫徐荣启迄个电台内底啊，一直甲掀出来，一直甲掀出来。甲将伊献出来物件写做一本册，叫《全民公敌调查局》，内底讲足详细，啥物人是叫不要，指名道姓，无人敢阿讲。各位，你个想看卖？台湾是即款的是非颠倒，对错部分的说，就因为这叫不要关系啊。民进党内底的人，只能甲台湾人骗阿个个，蒋经国利用民进党骗台湾人感情，我是代表民，我是代表本土台湾人来国民党客的，所以恁选票拢选好我。叫他动手有改革了无？无，不但无改革，国家国民党眼看，会当提偌济提偌济，大家拢游说说，游说说遐人敢有甲判罪，有甲判刑？无呢？逃之夭夭，啥物人去戴罪？戴罪高人就是陈水扁。提到上济，你个是啥物人？当然有流派啊，咱目睭也看有金啊。是那流，这个流派，这个派系，摕上济利益，上惊人的利益，甲怎样咧控制民众，控制本土台湾人，然后因甲中国共产党眉来眼去，明的暗的，甲北京藕断丝连啊，讲一挂古古怪怪的论述，互咱完全无法度分辨。到底伊是要搞独立，还是伊是要搞统一？实际上唔免安尼想。我希望咱本土党人所有的选民，拢爱目睭闭紧，智慧爱开。不管你安怎讲，讲来讲去，拢是要甲中国统一，拢甲中华民国同款，拢甲国民党同款，拢要去甲中国统一嘞。伊免死，做去死，卖砍人去死。那是爱安尼想。这是咱伫另外来滴处境，所以咱真侪困难，咱面对困境。另外，咱都国民党，你看，咱安尼去啊，叮当货到处，咱去演讲，咱的双轮车伫南崁安尼个西两面，徛到警察局头前，搭放上遮大声，我替你讲，带大家坐第二天，坐到迄个所在。你看到底警察局有啥物反应无？叫几个人吼，去挡一条就出来，甲咱，要甲咱脏的吼。但是咱两三个手，吼、哦，就改大事化小，小事化参民的局长，就讲讲好啦好啦，无代志无代志啊。唔管咱伫四月几日讲，咱对 AIT 出来，惊死你咯！去到行到杭州南路，我入去这个中号东路甲中号西路，那么是大声甲讲落去，一路行到三零八，行到新庄站甲遮三点钟中间，一直甲放松，一直甲演讲啊。刚好一个警察来甲咱讲，你袂使讲，无呢？哦，警察徛伫遐咧听呢。哦，咱伫。辅大头前遐，咱嘛听着讲底下个停落来，个降落啊，哦，互遐学生听，互经过遐学生听，互遐民众听。哎、欸，毛警察徛伫遐咧听，伊敢有讲来甲你呛声，讲你袂使讲，袂使安怎，拄安怎？这表示啥物？表示讲，咱这个台湾民众个组织是正正当当的，是根据。战争法、国际法、军事战略法、旧金山和平条约来设立的，大家爱知影。咱伫2008年2月7日设立了，伫2010年，但经过些一当较低，咱就已经，即伫2010年4月25日，咱来开全球代表大会，推撒一个自美的代表。因迄当时美国讲，哎、欸，你来到美国的华盛顿 DC， 在我的首都设一个办事处。
然后提出十二个所在，予咱选，咱选的所在，咱的名片上起来，1250号，Connecticut Avenue, Northwest, 哦，华盛顿 DC, 就讲康乃狄克迄个大道上，伫美国华盛顿 DC 的西北区 ，Northwest 的西北区，哦，在那高位区别，咱就办一个庆祝的酒会。啊，所以即咱是有伫美国注册的呢，而且呢，美国方面嘛，甲中华美国经过讲。这个单位，这个、台湾民政府是一个无用暴力手段，要来解决台湾地位正常化的问题的单位啊！哦，这是跟我美国有关系，你中华民国政府未使去甲卡掉，所以咱冲啊上面只大神，警察来干徛在外口，大坑派出所看到咱机啊差干呢，我咱出事有遮济人。上头要入来巡者来看，讲哦，你这什么山脚，我哪会使骑去山顶有诶卖，要创路啥有诶卖来干涉？等咱机仔甲拆起来先，唔敢入来徛到外口看，看看哇，报到这个县政府的警察局，县政府警察局嘛派人来翕相翕翕诶，唔敢入来啊！唔是安尼尔尔，咱足济土地有纠纷诶，国民党要征收诶土地，哦。咱叫伊去啊插咱的美国的国旗，甲咱台湾民众的旗，甲美国军事占领的旗，怎啊停止征收啊？上面迄个我家己有去看的，就新化农场遐35、36号，本来拢讲伫要征收啊，讲要征收起来，要予这個中央大学做伊的新化的迄个校区。结果找到咱，咱甲建议讲，你甲这旗啊摕去插插咧。大家拢家家户户拢插旗啊，旗啊插起来了，啊，人家因的土地所有权证提来，甲美国讲讲，住伫遮的人，拢日本时来就住伫遮，中华民国是1945年10月2号才到位的啦。你是凭啥物甲我征收我的土地啊？来你乌白话乌白话，结果安尼尔，由法院发一个通知讲。某年某月，就2011年4月2日款，还是6月2日，我袂记得啊。讲要停止征收啊！啊，咱该想看卖，咱台湾民政府是有注册的呢。哦，所以呢，咱甲中华民国应该是伫台湾是变大个啦。所以咱每一个人，是安尼讲，咱希望讲每一个成员，查甫人，咱男性。拢爱做黑色的西装，查人来拢爱穿洋装。咱无希望讲像民进党安尼，拢嘴加槟榔，搁加薰，啊，然后穿拖来咧参加运动，参加咱的活动。咱出去就要堂堂正正，代表台湾人呢。当然啦，这嘛是款限制啦。我就叫我做这个位，坐这个位，我较艰苦，就讲我来袂当脱下脚。啊，我讲伊来到这都爱脱起来，啊，都爱洗，辛苦洗洗的，穿这身西装。好在我这身有够乌，无进前吼，啊，迄身咱较乌的吼，软皮皮啊，我伫只讲话软皮皮啊。哦，这身较薄，这身热天的西装衫。啥人安尼足重要呢？咱出去就要代表民政府，代表本土台湾人的精神。所以各位去看，咱去日本，哦，去琉球，咱出去就是大家拢一色的，西西装革履，整整齐齐，哦，卖喙酒呼呼，卖头毛散散，哦，言行甲举止，言行举止，拢是中规中矩。安尼处理，咱互人会当尊重。我了倒来，咱对本土台湾人来讲，有一个代表性。所以，咱希望讲每一个人一定吼，伫咱正式的活动内底，拢爱穿啊真正式。formally 就是安尼，把咱的精神提出来。
啊，即摆佫讲就是讲，讲到国民党即个物件，国民党的斗争是一流的。国民党佮共产党斗，共产党斗争，虽然是输去，但是来到台湾，伊资源足丰富的，然后斗争的手腕，吼、哦，伊伫失败内底做足侪改变，做足侪改进，非常细腻。你看蒋经国，伊首先利用李登辉。这个破破实实的学者，哦，真单纯的学者来做副总统，然后回接手做总统。读书人有一个缺点，要做好代志，绝对无胆量的啦；要做歹代志，绝对无胆识的。哦，要做好代志，无迄个能力啦，吼、哦。按安尼讲，要做好代志，无能力。阮中央研究院讲的，学者拢安尼讲。啊，读册人要做啥嘞？哎、欸，继续好代志是无能力，继续歹代志是无胆识。做好代志无能力，做歹代志无胆识。哦，啊，所以选一个学者出来来做总统。哦，个台湾人做总统，哇、哦，所有台湾人欢喜干嘞，讲要求啊，一个台湾人去做总统，做海岛了中华民国总统，这年大。但是十二年有做啥物代志无？无呢，有革命性的工课做出来无？有啦，敢若一日讲总统民选，啊，总统是要民选要创啥？要把中华民国正常化，伫这个所在变正当化去啊！你再甲回过头来想，迄种想起来伟大不得了的工作，再甲想起来，是要把中华民国伫这个所在奠基啊！啊，等中华民国伫这个所在奠基，咱拢承认中华民国是咱的国家的时。咱就跟中国扯不清楚啊，因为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伫中国继承中华民国的，结果伊即个中华民国来个这个所在，咱台湾人能够支持，能够正常化、哦、合理化、哦、合法化，咱台湾人就变作中国所管的一部分了呢。无形中是安尼呢，这对台湾人讲是足有危险的呢。但李前总统无这个认识，因为伊。叫蒋介石利用呀，蒋介石佮利用做100%，甚至20%的功效，佮利用来骗台湾人的感情，所以佮用民进党、中华民进党继续来骗台湾人的感情，即国民党的斗争的技巧，这尔细腻，细腻佮互咱无多察觉啊。同款呢，现时是伫咱民进党咧做代志中间，国民党人不断派人来参加咱这个活动。是不是咱伫海外做活动的时候，国民党派人去参加？有诶，咱掌握到名单；有诶，咱是无。定去了海外，啥物代志都要插，啥物代志都要跟人打交道。像即边我去琉球的时候，也发生类似即款的代志。结果我回来的时候，甲琉球遮朋友写批，无一个回批，无一个回批 ，email 拢未通。一再寄出去，拢无回 email 好啊！我昨忍不住，我昨下几天去琉球。但我讲，那书信检查，我的批码去接收，冇可能被接收。40年来，我的批拢被检查，我的电话拢窃听录音。所以咱一般，咱足，咱是同心，咱足侪同心，拢单纯的百姓，哦，真基层的百姓，政治上无啥物意识，政治上无啥物看解，唔知影讲国民党斗争的厉害。我较烦恼就讲，伫琉球，咱流落伫琉球的台湾同乡，甲咱一般伫台湾的民众同款，生活真单纯，特别是政治方面的观念足单纯。未去想讲人会来甲你斗争，人会来甲你看暗波，人会来甲你言谈中间来影响着你的思维，影响着你的行为啊！咱台湾人会当免疫，会当免疫流亡中华民国的教育的洗脑的少之又少，少之又少。我看太济咧，我的同学内底，我伫大学的同班呢。哦，我伫高中时代，
动物，我是小学时代的动物。啊，恁有偌济人？小学五十几个人，吼、哦，初中五十几个人，高中五十几个人，就百外个做百六个讲，百六个讲来讲啦。大学阮两一百四十个就三百个啊，三百个动物内底，我咧创造分，你国民党个代志是喏，百分之九十九拢讲奇怪呢，这个人哪会安尼？奇怪呢，这个、蔡其炎呐，过去就故意干呢，这番哪会安尼？啊，水兄。我伫十八九岁时，我就知影讲，中华民国统长期统治台湾这地、这个地区啊，这个所在的正当性是有问题。中华国民党来这个所在来给咱领地是违法的，是不合法的。我十八九岁就安尼想呢，啊，找几个人十八九岁安尼想，十八九岁有个人吼、哦、离开家庭吼、哦，都无多好啊生活呢。我大一的时候，我一个同学呢，高中同班的呢，半夜乱哭呢，哭呐，离开家庭啊，真寂寞啊，十步囡仔呢，哦，我哭干大细声，我感觉不可思议啊，哪会哭我大细声？因为好过日啊，老爸老母疼命命啊，什么好食拢有啊，什么好用拢有啊，啊，那个台北孤单，关里关死死，如何如何煞？啊，生活上有困难，暗时啊，讲哇，我靠你呢，这不人家这个情形啊！你要这个人要安那跟国民党对起啦？你要跟国民党对起，你要困难包，你要敢困？敢是？哦，啊，真侪人都是温室的花蕊嘛，温室的花朵啊。啊，既然是温室的花朵，你这几十年来，你偌济温室的花朵？百分之九十九人是温室的花朵。像我细汉都爱做到要死的是无当吹啊啦！哎呦，细汉做到要死的，你看人就多，对到的代志就多，你就真成熟嘛。所以阮兜的人讲，哇，无共款，阮弟吼，阮大姊拢讲，阮小弟吼，自细汉就足成熟的啊。那就控制讲的，那我真歹去讲控制啊。因为无少而见故多鄙视啊，因为少年都艰苦，所以逐项代志爱做，逐项代志爱做的时候。中间你就学足侪有诶无物件，啊！你去看代志吼，就甲人无共款。啊，所以咱足希望讲，咱遮同心吼，对囡仔诶教示，一定爱真特别，自细汉都爱会艰苦。伊要爱卖会，我囡仔我拢无爱会，我拢半路食草，哦，会自立自强。所以我三个囡仔出去拢自立自强诶啦。我爸妈无法度一工干伫你身边，你家己拢爱去学习。去自立自强，我拢袂插。你若读册读好，做你去读；读不好，查甫去甲学剃头，查囡仔去学剃头生，足简单啊！大家拢爱食饭啊，你一定爱有工课通做啊。所以我做你袂成起来，该拢拍都要拍，该拢讲都要讲，读到台大嘛照拍。哦，恁都爱安尼，唔通成起来，成到尾拢无路用。同款，咱对一个组织内底嘛同款，袂使对咱组织内底的人，若有行为上的偏差，一定要指出来。不是安尼做，因为你若继续安尼做的时候，组织你怎啊解处分呢？我希望讲，咱将来爱组织一个纪律委员会，现出是伫台面上要甲咱诋毁，那是咱的动心，哦，还是讲心理上、迄个思想上犹豫不决、犹豫不决的人吼，咱一定要解，就咱爱解警告，就咱爱解说明，哦，会较早会当了解咱的状况。无通误到尾讲哇，徛起外口来甲咱对客，爱心大家拢歹看样啊呢。所以这是咱的希望。或者讲国民党个斗争就是讲，伊用暗中来进行，暗中进行，互你无多封闭，互你无多封闭哦。所以各位同心伫各所在时，爱特别注意，国民党这波是非常厉害个哦。不管哪，然后吼，真金不怕火炼。咱台湾民政府有真正确，吼，会使讲放诸四海而皆准的。美国法院甲咱宣判的，台湾人无国籍，中华民国的国籍不是台湾人的国籍，台湾人无国籍共同承认的政府，中华民国政府不是咱台湾人的政府。台湾人
在中华民国统治之下，在政治联合中间已经过六十几年了。哦，这个情形之下，就讲这三点，所有台湾人都拢爱较清楚着。但到即摆，咱一直咧宣扬这个物件，也是足球所来较清。台湾人个蛮皮，到这个程度。台湾人的现实到这个程度，咱看申请 ID 有啥物好处？伊来要申请的时候，一定问讲：这申请这有啥好处？你敢想讲台湾人若申请 ID 了，你就应该中华民国并掉，这是偌大的功能啊！结果拢想着家己有啥有啥好处？出了店没做啥，拢家己有啥好处？我想哦，我去投票有啥好处呢？我去投票的时候，有闹选举的时候，我一个人500块，我规家伙那三票就1500块呢。啊，那一年两届选举，我就3000块呢。啊，三千块，看做哪感冒遐大，煞袂记得讲，我的落地底的钱去有几万块，百姓比超过3000块较济，伊拢袂去想啊，袂去计算啊。现实甲讲，我干来看到眼前的利益，无看到台湾台湾的利益，无看到台湾共同的利益。所以台湾人足自私呢，这是人生的弱点，不是台湾人安尼尔，但台湾人是特别，啥特别呢？不是讲啥特别呢？因为中华民国这個政府，这流氓政府，伊的政策就讲，甲你剥削到，互你拢无钱通开，你大家拢真善吃，经济政策拢互你真艰苦，你就会听我的，因为你无哪吃，我不如甲你缩起来，你若无听我的，你就艰苦，所以当若选举的时候，我甲你灌落去，民党甲你灌落去，钱甲压落去，拢我的票。这就因斗争的这个手腕呐，国民党斗争的手腕呐。啊，民党嘛是我有选举就有好康的，所以我嘛是甲国民党同款配合好势，我就私人有好康，人通摕到，管伊台湾人死了了。所以咱台湾人一定要真正用心去思考。唔通中着国民党的毒，嘛唔是，嘛唔通中着中华民国民进党的计。所有台湾人，咱拢真正会看清遮，咱台湾人才有救，咱台湾才有可能脱胎换骨。啊，若无脱胎换骨，就是粉身碎骨啦。安尼想啊，我就烦恼呢。当然，现实干呢。咱不是无政策的当当提出来讲，我本来较早咧讲要申请 ID 的时候，我讲，咱来主张讲一个荣誉公民证，申请 ID 50000分以前，只要你的编号是50000分以前，你拢是台湾的荣誉公民。因为你拍先锋，当你食老的时候，咱来摕到证款；当你食老65岁以上，老人已经付你2倍，一般人也是，即个是偌济？3000块，我付你6000块，啊，那农民。即个是7500，我伫办事，只要用安尼啊，你都要荣誉公民，大家一起来，有即款情形，看会当增加咱申请这个公民身份证的这个数量无？啊，若无咱推测偌久啊？对去年七月到即中旬，要一冬呢？要一冬内底，大家拢互相观望，互相观望，这当然也难免啦。啊，从阮兜来讲。我咧申请的时候，我咧甲阮某讲，陈教授，你嘛同齐来申请。哎呦，我咧申请就好啦，我感觉咁多爱申请，我讲你当然嘛爱申请啊。啊，就伊个，就啊，等你申请出来才讲。我申请出来讲，我申请出来，我就讲，我申请出来，你看才水嘛。我先来去看嘛，真正来看嘛，来个带阮查囝来呢，阮查囝来过来上课，上先讲，妈，这个要申请啊。阮查囝后来读法律的啦。找法院所，这个当然要申请啊！你多一个，这多一个 ID， 这个英文的有什么不好呢？你到国外去有很多方便啊！啊，王伯雄，既然这样，啊，就申请啊！我想来讲，王伯会安尼想，就是讲用安尼来想讲，其他的人嘛是同款。我申请这有啥作用啊？等到有作用的时候，伊才讲我来申请。啊，但我希望讲，所有听到我咧讲的人哦，较早来申请。我真正讲啊，真正有作用出来啊！讲吼，真正咱摕到证款，讲要发2倍先。你要来申请，我来夹个。
甲你查讲你有较早有事，有做教培啊无？你若做教培，无爱护你咧。是安尼呢？你有咧话台湾民进会空无？你有咧话台湾民进会空，无爱护你诶。所以啊，我想吼、哦，用这来讲讲咱台湾民进会是真理，就是真理。所以咱真金唔惊火来炼呐、啊。我今日特别爱讲这代志，讲所有咱来受过训的同心，甲所有听到的台湾本土台湾人，爱了解咱的论述是美国都惊到，日本啊、美国哩嘛是同款惊到呢。这个情形之下，咱希望所有听到我咧讲的人，较紧。来参加台湾民政府，较紧来申请咱的公民身份证，予咱台湾民政府会当早一天顺利完成咱台湾民政府的目标。请中华民国较紧当伊金门马祖结束伊伫台湾的军事占领，较紧当伊南京北京有够啊！予恁吞了30几吨。台湾已经不是过去很美丽的台湾了，咱需要由民政府来收拾残局啊，来建设台湾这块美丽的宝岛啊！在座各位，甲所有以前受过训，甲未来有可能变作咱台湾民政府的同心的人，咱都希望伊甲咱徛做伙，同心肝，共同来奋斗，来达到咱台湾。